这个女乞丐真是太幸运了，竟在逛酒楼的时候进错房间，被人当成郡主台上花轿。她迷迷糊糊的走进王府大厅，看到周围的环境惊呆了，得知自己要嫁给瞎子王爷，立刻就想逃跑。丫鬟看到瑶瑶的动作，死死将她按住，逼迫她和林墨拜堂。仪式结束之后，两人呆坐在婚床上，盖头下的瑶瑶不断的祈祷着，千万别先投杀。 谁知这时，林墨伸出手，被瑶瑶察觉到他的动作后，直接将他拦下。之后，瑶瑶不顾礼数，将头纱揭开，仔细一看，发现眼前的人竟然是前几日在大街上救自己的人，瞬间呆愣在原地。怎料此时，林墨不等瑶瑶反应，将她扑到床上，做贼心虚的瑶瑶误以为身份被识破，语无伦次的解释，不料却听到林墨说，他永远不会和瑶瑶有夫妻之实。 他们只会是名义上的夫妻，瑶瑶见状赶忙附和，林墨这才放过他。他望着桌子上的美食，不顾形象的吃起来。瑶瑶一边吃一边思考逃跑计划。这时，他想到林墨看不见，就蹑手蹑脚的往外走去。怎料他刚打开门，便被林墨拦下，还出言警告瑶瑶：“王府守卫森严，让他不要搞小动作。”说完就转身离开。然而，瑶瑶并不相信他的话，再次将门打开。 结果看见外面巡逻的侍卫，一波接一波，见此状况，他只能乖乖把门关上。心灰意冷地转过头，谁知却看见林墨在脱衣服，急忙制止他的行为。但林墨依旧没有停下，还嚣张地让瑶瑶睡地上。瑶瑶气得对着他挥拳头，可是也只能屈服。半夜，林墨醒来，看见瑶瑶躺在他的床上，无奈地俯下身子将她抱起来，不料却被他一个勾手，两人直接来了个亲密接触。 次日早晨，丫鬟小兰端着洗漱的脸盆来伺候瑶瑶。她推开门，发现眼前的人并不是真正的郡主，惊讶地把脸盆打翻。林墨听到动静后，询问原因，瑶瑶见状对着小兰就是一番挤眉弄眼，阻止她说出实情。小兰没有领会到她的意思，正要开口解释，瑶瑶看到后急忙将她拉出去。随后，两人来到偏房，还不等瑶瑶开口，丫鬟就质问她为何要冒充郡主。 瑶瑶听后慌忙解释，她是在酒楼遇见郡主，两人逃跑时意外进错房间，小兰听后担心会被治罪，哀求瑶瑶顶替郡主。瑶瑶听后立刻拒绝，小兰看到后握着她的肩膀威胁，如果瑶瑶不这样做的话，那她就会被打入大牢。胆小的瑶瑶见状只好同意。解决完身份风波后，两人回到房间，林墨让瑶瑶给她擦脸，望着近在咫尺的面容，想起昨晚发生的事儿。 不自觉地抿了抿嘴，瑶瑶察觉到他的异样，马上伸出手试探，谁知却被林墨推开。他给自己穿腰带，瑶瑶望着林墨，故意加大手中的力度，恨不得把他当场送走。这时，小厮来报说，林墨的父亲把他们的请安推迟到中午。瑶瑶知道这个消息，和站在旁边的小兰对视一眼，从眼神中询问解决的办法。无奈之下，他们决定进行礼仪的紧急培训。 浑身都是市井之气的瑶瑶被训得嗷嗷直叫，单为了保住小命，只能坚持。最终在刻苦的训练下，她总算学到一些皮毛。晌午，瑶瑶往大厅走去，中途遇见林墨，她直接将小厮支开。不顾林墨的意愿，自顾自地搀着他。两人来到大厅，瑶瑶一改往日的顽皮，温柔地照顾着林墨，并且规规矩矩地给老王爷敬茶。请安结束后，瑶瑶迫不及待地拿起筷子想要夹菜。 但是却被老王爷的嘱咐打破，他只好放下筷子回答问题。之后，他实在经不住美食的诱惑，悄悄地要夹食物，但几次都被林墨的继母林氏打断，并且还暗暗讽刺林墨是个瞎子。瑶瑶听后无语地翻着白眼，然后在众人的注视下，他将自己手中的美食喂给林墨，不料林墨竟公然躲开。瑶瑶看到后无奈地把食物放进瑶瑶的口中，接着就开起了干饭之路。 这时，林墨出言要分家，老王爷听后脸色顿时变得难看无比。他强忍着怒意，询问瑶瑶是否也是这样想的。此时，嘴里不断咀嚼的瑶瑶尴尬地捂着嘴，附和林墨想要分家的意愿。老王爷见状，生气地拍着桌子，大厅的气氛瞬间紧张起来。可是固执的林墨不顾父亲的愤怒，讽刺他是势利眼。两人之间的关系好似仇人，原来当年林墨的母亲因老王爷的仇家而死。 不明真相的林墨将一切仇恨都抱怨在父亲身上，老王爷听到后愤怒的让管家拿出棍子，跪下！林墨不甘心的跪在地上接受父亲的殴打。
瑶瑶望着老王爷恼羞成怒的模样，赶忙起身阻止，但他并不理会，还是继续抽打。瑶瑶见状直接护住凌墨，这才制止了老王爷的行为。凌墨感动地看着他，老王爷碍于瑶瑶是郡主，只好将手中的棍子扔掉，质问他是不是凌墨每次受罚他都护着。打！瑶瑶坚定地回答，让老王爷不好再惩罚。风波过后，瑶瑶望着凌墨血肉模糊的后背，心疼地给他上药。死鸭子嘴硬的凌墨故意说他多管闲事，瑶瑶看着他生气地加大手中上药的力度，凌墨顿时被疼得惊呼一声。瑶瑶见状得意地仰着脸，凌墨立即将身体挪开，还开口把他赶出去。瑶瑶生气地将药瓶摔在床上，这时鸡贼的凌墨想到可以让瑶瑶和老王爷提分家的事，便用激将法刺激他，在院中砌一道墙。果然瑶瑶中计，兴致冲冲地找管家拿材料。这一件事也被恶毒的林氏知道，他故意将老王爷领到瑶瑶施工的地方。老王爷看到后生气地让小厮拿来梯子准备翻墙。此时瑶瑶因为嫌弃工人做得慢，就爬上梯子打算自己动手，谁知刚上来便碰见老王爷。他疑惑地询问为何不走门，老王爷无语地回答没有门可以走。此时瑶瑶才想起来没有留门，尴尬地给他让路。这时凌墨从后面走来，刚好撞上枪口，老王爷二话不说就给了他一巴掌。瑶瑶见状惊讶地张大了嘴巴，他看到老王爷还要动手，立刻上前阻止，但是却被甩出去撞在墙上，巨大冲击力导致砖头松动，险些砸到瑶瑶。此时装瞎的凌墨立即上前护住他。原来凌墨装瞎是为了查出老王爷杀害他母亲的真相，凌墨为了保护瑶瑶头被砸出一个血口。老王爷看到后惊讶地张大了嘴巴，此刻在凌墨怀里的瑶瑶感动地望着他，内疚对凌墨道歉，但他依旧不改往日的毒舌，还是毫不留情地怼他。瑶瑶无语地站在原地翻着白眼，这时他想到凌墨救自己的场景，疑惑地问他是怎么知道有危险的。凌墨听后结结巴巴地说是因为瑶瑶太胖了。瑶瑶懒得和凌墨计较，便转身离开。之后瑶瑶找到小兰将猜想告诉她，小兰惊讶不已，扶着瑶瑶把她想要试探凌墨的计划告诉小兰。随后她拿着精心准备的东西找到凌墨，凌墨看到后用怀疑的眼神望着，见瑶瑶拿着一坨黑乎乎的不明物体想要往她脸上抹，凌墨觉得肯定不是好东西，故意将其损坏。瑶瑶看到她精心准备的东西被破坏心疼不已，转头时望着凌墨得意的表情，从怀里拿出第二个礼物虫子。凌墨见状想要躲开，谁知却被瑶瑶死死按住，任由虫子往他身上爬。凌墨害怕的汗流不止，可是为了不露出破绽只能忍下来。瑶瑶见他没有一丝动静，也不再怀疑凌墨。凌墨望着他离开的身影，心中的忐忑瞬间落了下来。这天老王爷在府内叫来戏班子的人表演杂技，瑶瑶看着台上的戏法都是自己玩剩下的，不屑地摇了摇头。就在他无聊得快要睡着时，台上搬来一块巨石，瑶瑶看到后瞬间提起了兴趣。他听到表演人需要助手跃跃欲试，不料却被凌墨同父异母的弟弟小慎截胡，他只能乖乖坐好。台上的小慎举着锤子使劲地敲打石头，却没有丝毫反应。瑶瑶望着他卖力的模样有些不忍直视，最终小慎实在打不动，累得站在原地。瑶瑶见状自告奋勇地跑到台上，他一锤子下去石头就四分五裂，众人惊讶地张大了嘴巴。这时瑶瑶才想起来他现在的身份是郡主，赶忙解释是因为小慎刚才砸的时间长，自己才能把石头打碎。好胜心极强的小慎也将功劳揽在他身上。台下的凌墨看到这一幕不由得怀疑瑶瑶的身份，于是他决定试探瑶瑶。随后两人回到房间，凌墨故意让瑶瑶代替他写信，大字不识的瑶瑶心虚地在纸上鬼画符。凌墨转头看见他画的图案顿时睁大了眼睛，此时他更加肯定了瑶瑶不是郡主的事实。晌午王府来了位不速之客，爱慕凌墨的小绿找到瑶瑶希望他能离开，并且还茶言茶语地说他和凌墨是两情相悦，都是因为瑶瑶的出现他们才会分开。瑶瑶听后惊讶地呆愣在原地，随后他找到凌墨生气地指责他是个渣男。凌墨被他怼得一脸疑惑，当听到瑶瑶说小绿和自己是恋人，赶忙解释他只是把小绿当作妹妹，他们之间也没有男女之情，
失去理智的瑶瑶完全不理会，林墨见状对着他承诺会解决这件事。之后几人来到大厅用餐，林墨故意当着小绿的面和瑶瑶秀恩爱，谁知小绿竟不顾尊卑羞辱瑶瑶娇生惯养。林墨听到后霸气地说，他的媳妇何须别人指责，可是小绿仍然不知收敛，更加变本加厉地羞辱瑶瑶。林墨望着小绿，紧紧地握着瑶瑶的手说，他比不上瑶瑶丝毫。小绿气得脸色一阵青一阵白，饭局结束后，林墨便将小绿赶出府，而此时不胜酒力的瑶瑶醉醺醺地躺在床上，没过多久他被渴醒。此时正在浴室洗澡的林墨听到脚步声，误以为是小厮，仔细发现是瑶瑶要喝他的洗澡水，急忙把他手中的瓢夺走，重心不稳的瑶瑶直接倒在林墨的怀里，他两眼迷离地望着他，林墨被他看得汗流不止。这时只见瑶瑶娇嫩的双手缓缓抱住林墨，林墨被他诱惑地滚动着那性感的喉结，房间内烟雾缭绕，他紧紧地抱住瑶瑶，最终林墨受不住心中的躁动，缓缓亲上瑶瑶的额头，他顺着脸庞往下准备亲下那思念已久的位置，不料此时瑶瑶清醒过来，直接将林墨推开，他羞愤地控诉林墨竟然装瞎。水中的林墨听着他指责，无奈地说会给他补偿，瑶瑶听到后立刻闭上嘴巴。次日晚上，瑶瑶在房中练字，一道黑影闪过，直接将瑶瑶迷晕扛在肩上。这时林墨从门外走来，看到昏迷的瑶瑶，立即对黑衣人大打出手，但是却被他躲开。林墨见状立刻追在后面，最终他利用轻功将黑衣人拦下，黑衣人看走投无路便将瑶瑶扔出去，林墨看到后立即伸手接住，轻轻将他放在一边，就上前和黑衣人打斗，最终林墨借高深的武功将他打败。巨大的吵闹声将老王爷众人引来，他看着装瞎林墨不给他解释的机会，生气的叫人把他关起来。第二天瑶瑶到小黑屋里看林墨，不忍心让他受苦，决定去求老王爷放林墨出来。他来到书房外跪下，老王爷听说后就让管家劝瑶瑶回去，久服心切的瑶瑶说什么也不肯。渐渐的他有些疲惫，但为了林墨他还是坚持跪在门外。老王爷见瑶瑶对林墨用情至深，只好妥协将他放出来。恢复自由的林墨第一时间就来找瑶瑶，他看着跪在地上的他，虚弱的站不起身，心疼的将他抱起来，迈着霸气的步伐把他送回房间。瑶瑶望着林墨俊俏的脸庞，内心泛起一丝涟漪。林墨温柔地将瑶瑶放下，然后拿出膏药给涂抹。他看着瑶瑶肿胀的膝盖，心疼地皱着眉头，听着她的惊呼声，手中的动作不自觉地放轻了许多。瑶瑶望着林墨，情不自禁地想要伸手触摸，林墨看到后直接拉住她的手放在自己的脸上。谁知这时没有眼色的小兰将两人之间的气氛打破，林墨尴尬地转身离开。这天瑶瑶外出游玩，被林墨的仇家大壮绑架，他醒来见自己被铁链困住，害怕的大声呼救。大壮嚣张地伸手掐着瑶瑶的脖子，威胁他陷害林墨是叛国贼，瑶瑶不肯妥协，他便故意加大手中的力度。就在瑶瑶奄奄一息的时候，林墨戴着面具破门而入，和大壮缠斗在一起，他趁空隙想要解开瑶瑶身上的铁链，不料却被大壮偷袭将他捆住。林墨挣扎着要救瑶瑶，却再次被大壮踹倒，他嚣张地折磨林墨。大壮见林墨如此在乎瑶瑶，就故意当着他的面殴打他。林墨见心爱之人被伤害，直接挣脱开身上的枷锁，将大壮踢倒在地，心疼地抱着瑶瑶。恢复后，林墨叫来郎中为瑶瑶医治，他在大夫的精心治疗下醒来。瑶瑶不顾身上的伤口跑去寻找林墨，却因体力不支摔倒在地，跟在后面的侍女赶忙将她扶起来。瑶瑶担忧地喊着林墨，此时林墨出现她身后回答，瑶瑶听后立刻抱住他，劫后余生的两人在桃花树下紧紧相拥，怎料一波未平一波又起。晌午林墨带着瑶瑶去酒楼吃饭，大壮得知后就派人暗杀他们。林墨在打斗过程中伤到眼睛失明，瑶瑶担忧地将他带回府医治。他望着床上的林墨，不知该怎么安慰他，只能静静地陪着。突然他想起之前闯荡江湖时听说过一个专治眼睛的郎中，便来到他的店铺希望他可以帮忙，却被直接拒绝。瑶瑶见状倔强地跪在门外，不顾刺骨的寒风，经过大雨一晚的冲刷，瑶瑶虚弱地险些晕倒。这时郎中打开门禁止走开，瑶瑶看到后死死地抱着他的腿哀求，
郎中言辞厉声地让他松手，但瑶瑶为了救林墨，说什么也不肯放手。郎中见他对林墨的感情如此之深，只好答应，可是要他一命换一命。瑶瑶不假思索地喝下毒药，郎中看到后惊讶地瞪大了眼睛，望着瑶瑶那视死如归的表情，解释自己给他喝的是补药。瑶瑶顿时呆愣在地。这时郎中不耐烦地让他带路，瑶瑶听后赶忙扶着他往王府走去。老王爷得知瑶瑶找了个不知名的郎中，想要将他赶出去，瑶瑶急忙解释此人是有名的眼科郎中，但老王爷还是不肯相信。此时林墨从后面走来，不顾众人的阻拦，坚持让郎中给自己看，并且还说他相信瑶瑶找的人。那么林墨的眼睛能否恢复？他和瑶瑶还会发生什么事？关注时光一起追剧吧。